分钟了，还有五分钟。日本所有的工作人员哦，包括春船所有的工作人员、烤手所有人哦，到港口集合，一直走的工作。
可以说厉害。因为像我们按的时候，它就是满潮，那我们后面的人能不能，后面的那人能不能往前面一点？往前面，让我们那个船头压一下，我们往前面，往前面哈。好了，我们坐着。我们尽量往前面坐。不要滚。我们那个往尽量往前好不好？因为我们现在是岸上是满潮，我们把船头稍微压一下，就可以过去了。哎呦，船不会动啊！会了，水位太高了，会撞到桥，会撞到桥墩了。那上面太阳能板这样刮到会破掉。哦，对，那你就不划算了。对啊，那你看了。哎，贵做会出来啊？有啊，头前那辆船就贵啊，这是的。很少会有这个满潮，这个一年大概待了三四次。哦。再往前几张哦。再往前。哦、好危险啊！再晒吧。有没有看那夜路还在那边？那是真的鸟啊，不是叫声很吵，按工叫。我一直在看长的人啊。好喽，谢谢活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纷纷寂静。经历了同行，消失在风雨里的身影。我祈祷拥有你刻在我的心里，我会流泪的眼睛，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。如果幻灭，只有和你，你让我看不到存在的。冰哥，救个我快啊！
谢谢。